在冠病疫情下，本地的黑色星期五促销活动依然吸引了不少国人外出消费。受访百货公司表示，今年的销量有望同比增长两成，也有餐饮业者首次加入黑色星期五的促销行列。那记者洪宝林的报道。这家百货公司难得出现自冠病疫情以来人潮络绎不绝的情况，为应付需求，业者增加了两个收银柜台和出动六名流动收银员。业者希望这次的黑色星期五促销能让客流量恢复到疫情前的八到九成。跟往年的不一样是，不只是实体店，也包含了我们今年刚刚在六月开发的网上购物平台，那包含了我们的美妆、时装、家庭用品跟儿童品牌。正在清盘的罗敏生百货公司，往年都是黑色星期五促销活动的主要业者之一，这是他们最后一次举办黑色星期五促销。不过据观察，访客人数大不如前。乌节路商联会则首次推出线上购物节来刺激买气，参与的包括乌节路20家商场和超过60个品牌。除了在网上可以直接购物之外呢，我们也是有一些就是说生活品牌的乐趣，就是说烹饪也好啊，还有怎样泡咖啡啊。不让零售商专美，这家拉面店今年首次推出黑色星期五促销以回馈顾客。现在看起来那个人龙还是不断，所以会比我们通常会那个人潮会多了些，增长大概15%至20%左右。新传媒新闻记者洪宝玲报道。